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国际大风吹。每礼拜来探讨一个有意思的国际话题。如果你喜欢甜食，或者2月的情人节、3月的白色情人节才刚刚买过巧克力，可能就会发现巧克力变贵了。这不只是台湾，而是全世界的现象。那你可能会想，全球通货膨胀从前年就开始啦，反正什么都在涨，巧克力涨价好像没什么了不起。但巧克力涨价跟最近这一波通膨没什么关系，而且接下来恐怕不是变贵，就是商品变相缩水，其中关键在于巧克力的主要原料可可豆价格竟然在1年之间涨了超过2倍，不断刷新历史记录。那听起来种可可豆的农夫应该是趁机发了一笔大财吧？事实上却刚好相反，可可农的收入大减，很多人在苦苦支撑。这是一个有关气候变迁、跨国产业链还有永续开发的故事。我们得先了解巧克力是怎么来的。说起巧克力品牌，最有名的大厂不是在欧洲，就是在美国，但可可豆的产地却集中在非洲西部和南美洲的厄瓜多。制造商要先从产地收购可可豆，接着将豆子输送到加工厂，加工成可可液、可可脂等不同产品。这加工厂多半在品牌商所在的欧美，少部分呢在原产国，因此运费不低。接着呢，这一些可可衍生物再混合糖、牛奶等原料，制造成各种巧克力商品。最终透过各个批发商和零售通路卖到消费者的手上。从去年开始，可可豆的价格就呈现上涨趋势。今年以来呢，更犹如火箭升空。指标性的纽约可可豆期货价格，先是在2月初打破历史纪录，接着呢持续向上，不断刷新纪录，已经是去年同期的2倍以上。可可豆之所以涨个不停，主要原因是产量大跌。全世界可可豆大约80%来自非洲西部，其中象牙海岸和加纳这2国就贡献全球60%的产量。当地的热带气候、广阔的土地还有便宜的劳力，最适合可可豆的生产和加工。然而，从2023年以来，这2国的可可豆产量一直不如预期，价格再怎么漂亮，农夫的收成太差，整体收入其实是往下跌。Alors qu'aujourd'hui, on avait eu bon prix. Mais c'est pas ça. Cacao n'a même pas donné. Les gens me disent que c'est ici, on a eu un peu ceux qui sont sauvés. Il n'y a rien là-bas. 产量跌到什么地步呢？负责管理全国生产的加纳可可管理局2月中直接把2024年的产量预测调降到14年来的新低，表示可可农跟巧克力生产商签约的供应量很可能达不到了。可可豆的产量这么差，可以归咎于3大因素：一是环境，圣婴现象冲击全球气候，非洲西部遭遇极端气候，先是去年的降雨量跟频率都比平常多，接着呢，今年又出现异常的干旱和高温，不只影响作物生长，也导致病虫害增加。Plantés ont assisté la mort, c'est-à-dire constater que les cacaoyers sont en train de cesser, comme si。Le feu avait pris la plantation. Soudain, tu as fait disparaître tous les cacaoyers. 第二个原因是可可豆本身的农耕方式并不是非常永续，越老的可可树，可可豆的产量越少，同时也越容易生病，维护成本越高，所以农夫通常会放弃老旧的可可树，在森林开阔一片农地来种新的可可树。然而，当地森林已经被破坏很多，要找到新农地并不容易，再加上可可农的收入一直不高，就没钱种新树，或用肥料啊、杀虫剂等方式来增产。碰到最近这2年的环境异常，这些老树马上出问题。第3是人为因素。加纳是贵金属出口大国，尤其盛产黄金。有些可可农呢，就会把农田租或卖给盗采矿物的非法开发商。原因也很单纯，因为卖地或租地比可可豆还好赚。在可可豆产量下滑的同时，全世界对巧克力的需求其实是不断成长的，导致供给和需求之间的差距越拉越大。根据国际可可组织的估计，今年可可豆产量和需求之间将会出现37万公吨的落差。那这个庞大落差对各大巧克力品牌来说，意思就是如果现在不赶快把可可豆囤起来，以后恐怕会更贵，或者是无法满足巧克力生产的需要。但大厂囤货的行为显然会进一步推升可可豆的价格，形成一种恶性循环。
la demande va aller en progression et pendant ce temps, l'offre va commencer à baisser. Donc, naturellement, le prix va automatiquement monter, grimper. Donc, naturellement, aussi la matière première augmente, le produit fini va absolument subir aussi une conséquence. Et je pense même que c'est déjà même le cas parce qu'il y a des chocolatiers qui ont déjà commencé à monter un petit peu le prix de la barre du chocolat. 再涨价下去会产生什么样的冲击呢？对消费者来说，首当其冲就是巧克力变贵了，仿佛成为甜点界的奢侈品。对巧克力大品牌来说，原料成本上涨了，如果商品售价不涨，利润空间就会被挤压。例如，北美巧克力大厂好时 Hershey's，2023年第4季营收就重挫6.6%，已经宣布要裁员5%的人力。而总部在瑞士的欧洲大厂百乐家力宝更一举裁撤2500人，相当19%的人力。这些巧克力品牌商陷入两难：如果调高售价，销售量可能会下滑；但如果不涨价，就只能尽量削减成本度小月。也因此，已经有人开玩笑说，或许又会发生几年前瑞士三角巧克力商品缩水的争议事件。因为不想涨价，巧克力条就硬生生缩水了。那看起来呢，可可豆涨价对巧克力品牌商、消费者，还有这一条跨国产业链最底层的可可农来说，是一个三者皆输的局面。更不用说，长期来看，可可豆产量依然呈现下滑趋势。像海岸的可可农就已经喊出，政府要想办法，否则不排除发动罢工。Si rien n'est fait dans les jours à venir, à l'air non, nous allons déposer un préavis de grève pour qu'on rentre en grève pour contraindre。有没有可能扭转这样的困境呢？专家指出，现在已经有厂商在研发不需要可可豆的巧克力，但回归主流生产的结构，根本解决之道还是在于让可可农分到更多利润。最好是生产可可豆的各国团结起来，跟下游的巧克力制造商谈判更好的生产合约，或者是用出口转让管制等其他方式来调节价格，确保农民的收入。如果政府能趁机辅导或辅助农民采用更永续的生产方式，不要一直毁林造田，那效果将会更长远，有可能带来产业的革命。但是标榜永续生产的巧克力品牌负责人说，这是最理想的状况。他害怕的是，等到可可豆价格终于开始下滑的时候，巧克力品牌商赚钱了，却不让上游的供应商多分一杯羹，而是利润落袋自己赚。如此一来，巧克力将会变成奢侈品，而可可农却持续在低收入的现况挣扎。回大风吹，我们下回见。最后补充一个好笑的资讯，刚刚影片里提到瑞士三角巧克力的山峰变稀疏了，这是真实事件发生在2016年。而且虽然全世界各国市场都有他们的产品受到影响，但是英国调整设计的这个巧克力棒最多，它分量减少大概10%。刚好呢，那个就是英国刚刚公投通过脱欧之后，英镑大贬值，很多进口的食品因此应声涨价，所以英国人就对巧克力棒缩水特别生气。有人就骂，这本来这种巧克力棒是模仿阿尔卑斯山的造型，现在看起来更像地形平坦需要填海造陆的荷兰，或者是掉了很多刷毛的梳子。那瑞士三角巧克力厂商呢就表示说，是因为多种原物料一直在涨价，多年来都是自行承担吸收，但这一次真的没办法，只好调整商品设计。那类似的说法呢，未来很可能会在巧克力的产品上再度发生啊。那大家或许可以注意一下，最近买到的巧克力棒是不是偷偷改变造型了呢？总之，如果你对今天的影片有任何想法，想听看我们的意见，请用韩文跟你说这个 hashtag 来留言，我们就会挑一则来回应哦。那影片最后呢，要感谢所有付费支持我们的频道会员，尤其是每一位干爹干妈等级的会员，每个月一杯咖啡的钱就可以加入会员，赞助我们做出好内容，还有会员专属影片可以看，大家不妨考虑一下。那如果呢，你觉得今天这支影片还不错，也请按赞影片、订阅频道、开启小铃铛，只有所通知，就不会错过我们的最新影片喽。